终于要前往立山黑部。首先我们在富山车站先买好电铁车票，然后坐电车 hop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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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往东南东的方向前进，看风景，然后终于抵达立山车站。拿到了这张买好的全程车票，要9300，好吧，虽然很贵，但是我们都很兴奋，这样就顺利出发。从立山站先坐7分钟的立山 K 布鲁卡缆车到美旅坪，再坐 bus 继续上山。我们很幸运成为第一批坐上高原大巴的乘客，坐在第一排看窗外的雪越来越多，越来越白，越来越高。当车子开上了天狗坪，最后又驶进市场的时候，我们就成为了雪壁中间里公车里的人物。因为当时山上外面2度飘着小雪，很冷，所以穿好穿暖之后再出去玩拍照。今天是2022年5月21号，现在中午12点48分，我跟 Kelly 来到了我们一直没有来过的立山黑部，然后我们现在已经来到了大关峰，然后下面你会看到的这个缆车以及缆车即将驶往黑部坪，然后这是黑部湖。すごい！立山连峰，超美的。今天的天气呢，并不是大太阳，但是呢，没有特别的冷，比想象中的温暖许多，还是很美的。我觉得这种烟雨朦胧的气氛也蛮适合立山连峰的。美！呜！给大家看一下上面好，上面就是这个样子，江江。你看天气没有到很好，但我还是超级开心。接下来从大关峰离开，坐7分钟的立山缆车 Roadway 下去到黑部坪，这应该是6种交通工具中最美、最壮观风景的一个了，请看。列車がホームに入る際に揺れる場合がございますので、お近くの手すり、つり革におつかまりください。お降りの際は足元にご注意ください。现在是1点41分，我们刚刚就是坐的这个缆车，从这个上面下来的哦，这样从这个上面下来的哦。这一个的海拔好像是2300，我们现在才1800而已，已经很温暖了。然后飘着一点点的小雨雪，然后那是凯莉。这样我们刚刚还吃了一个黑部坪馒头，2个人平分一个，一个要450块，2个人平分一个大的，好吃。还好。在离开黑部坪之前，我们发现了一个很神秘的展望台，然后呢，爬了一些楼梯上来，喘到不行，可是却看到了这样的美景。你看，哇，黑部湖，好美啊！哇，真的美。还有鸟的声音，是不是雷鸟呢？看都没有人。哇，美！现在是2点20分，我们刚刚已经来到了黑部湖。下来之后呢，我们绕过来这里，从这边这样走过来。然后跨过这个桥，然后再这样走过来，然后就看到整个黑部湖哎！你看这个倒影酷不酷？哇哦！我们等一下会这样走过去，这样。你看这个，哇哦，哇哦！
好酷哦！而且这里都没有人。再往下继续，其实也是可以走的。酷，酷！现在2点40左右，这是大坝，啾！我们刚刚在那边，有没有？哇，すごい，酷！然后现在有一点点的小雨。然后这边我觉得它很漂亮的是，虽然底下什么都没有，但是呢，这个真的很壮观。它放水的时候应该很厉害，应该会很感人吧。而我喜欢的是远处这一块，你看，这有山，有树，有山人，还有雪山，很美耶，感动。2点56，我们走上来了。这里是1506米的大坝展望台。哇哦，可以看到的风景就是锵，and 锵，破音了。哇哦，这个真的放水的话，我觉得会非常的壮观，你说是吧，凯莉？是的。刚刚爬上来的感觉如何呢？我觉得还好啦，其实200多，280阶。哇，远处的山真美，美大。6月之后就会放水了，现在5月21号还没有呢。3点35分，我们从黑布大坝坐车离开，大概16分钟的电气 bus 带我们到了善泽。结束这趟黑布立山之旅，最后从善泽乘坐路线巴士回到信浓大町，拜拜。